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孙老师说车。有些小伙伴在雨天的时候会遇到不同程度的种种问题，比方说前挡风玻璃不清晰呀，后视镜看不清晰呀，以及我们的车窗玻璃的时候模糊不清呀，等等的不同程度的对我们的一个困扰。那么今天孙老师就和大家来盘点一下，把这些问题通通解决掉。第一个呢，就是你要看见别人。下雨天呢，我们的前挡玻璃上会有雾气，我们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要去除雾。它在我们的车子的一个操作键上是一个前除雾呢，是一个小扇形的一个标记，我们按一下就好了。然后那个后除雾呢是一个小方块。那么第二点呢，就是要让别人看见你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要打开雾灯，雾灯前雾灯和后雾灯都要打开。当然了，我们在打开雾灯的时候，因为是下雨天气，所以说我们的雨刷一定要调整好它的一个雨刷的一个程度，不要过快，也不要过慢，最好呢调整到一个自动的一个频率，能够减少我们手指的一个多加的一个操控。第三点呢，就是要看清侧后方。如果说我们的后视镜有加热功能的话，那么后视镜的雾气还有小水珠的话可能会不复存在。如果说没有后视镜加热功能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事先涂抹上一些肥皂水，这样呢能够起到一定的缓解作用。那么第四点就是我们一定要保持安全距离，降低车速。我们和车子的安全距离尽量保持到平时的1倍就可以了。车速的话降低到60以下。当然我们要观察我们的路标牌，它雨天行驶的时候给我们的一个提示。最后一点呢，就是说我们一定要关闭我们车子的一个启停功能。如果说我们的车子涉水了以后，防止我们的车子2次点火，影响到我们的发动机。好了，不知道孙老师这么说对大家有没有帮助呢？